好，再来我们要写这个密字，这个密左边是一个士字边，那么右边是一个毕，那这两者一结合，它这个字就变得比较宽啊，没有那么高啊，比较扁的字。好，来我们先写这个左边的这个士字边，它也是一样，先用一个短横做一个点，叫横点，再来一横，写写了一笔。好，从这里一竖下来，这竖就不要太高了，不要太长，大概这样就好。那在交汇点这个地方摆放一个点。好，那么习惯上我是从这笔先写。好，再来写这个弯钩。好，再下来就剩下三个点，第一点在这里，第二点在这里，第三点在这个钩的上方这里。好，这个字看起来就比较宽，要比较扁。好，再来这个字。左边是一个竹字边，右边是一个竹。好，左边的竹字边先写，一个扁扁的口，下面一个纸。那这一横呢，写的稍微高一点点。好，那这个相对过来写这一竖，那这一个挑，斜斜的向右上方挑过去。好，再来这个竹的这边四啊，像四的这个部位，就跟它这个口齐的部位，在这个角落一撇，短短的一撮，然后一横过来，一横就大概在这个横的纸的这一横的这个高度，相对应的高度，这里写过来，折过来，那这个边可以稍微大一点点，也就是。它比这个左边的这个纸啊，这个竹的部位，它右下方稍微往下伸展，啊，那在这中间这个部位来写一个啊，像虫这样的一个写法，好，挑一个点，刚好在这下面。那么这个字，它就是上面齐，那么下面呢右方啊，就稍微往下伸展一点。在写这个字的时候，对这个字的构造，就是它的外形、它的走向、笔画的摆放位置，都有一个胸有成竹的话，那么写起来的时候就会很有自信，这个字就不可能说写得很难看啊。一笔一画，它该摆放的位置、它的走向、它往哪里发展，很清楚。这个字就是上面是平的，然后下面右方是稍微往下伸展一些。啊，再来是写这个船字，啊，这个船是一个古法的写法。那么左边是单人旁，当然左边一样，稍微写的短一点，跟上面那个字差不多的构造，就是说这样的，左边稍微短一点，那右方就想往下面多发展一些，多长一些。好，再来这边一横，一个田，这个田的高度刚好是跟这一竖的这个起头的高度一样。好，一竖，上面粗一点，下面就稍微细一点。那么现代的写法，这里还有一个这样的部位，那古字里头这个部位可以不要写哈。好，横过来以后，这里挂一个点，啊，在这一竖这个的下面这个地方，刚好在这个地方，来写这个寸的一竖。那么这个寸写的时候，它下面可以稍微往右方。稍微偏一点点，它不是很垂直的哈，稍微让它下盘稍微往这边发展，但是不是斜了很多，一点点微微有那个味道就可以了，不要太多，太多就显得太造作，就不好看。
这个字也是一样哈，右边啊这样子略低一点点。好，再来是一个止，止的笔画也是很少，它字形写不大，那笔画要粗一点点啊，中间这一竖先写。那这个是一个左肩横啊，往外伸出去再拉下来，好，一横，好，各位有没有注意到这个笔画落笔的时候是降下来接过来，哦，这边的头会稍微比较垂直一点，不是传统，传统是这样斜斜的过来哈，这边好像船的头一样斜斜的，这一笔是这样过来，这样过来以后再过来哈，这也是逆入平出啊，这是逆入的一个动作。这一笔是这样，二三，一二三，左肩横就直接向左边抹过去，一二，然后这样子过来，压一个点。好，再来是写这个观字，这个观察的观，那左边比较高，那右边是稍微低一点点，因为左边它是很长的一个笔画。那么我们先上从上面写起，草头，那么一往上一挑，那么你要这样也可以的啊，这笔要这样也可以，这样也可以，那习惯上就看你个人的习惯。好，这个草头写完之后，在它各左右各自下面各自写一个口。好，在这个口右左边这个口下面一撇，这就稍微长一点点。那在它的下方一竖拉下来，这一竖是比较长的。好，在这个地方写一个锥，那第一条横线就是这一竖的起头这个位置。一、二、三啊，二三是稍微短一点。啊，这个写锥的时候，上下一跟四是比较长一点的，那二跟三是稍微往内缩一点点，稍微短一点点。好，那再来是写这个箭，右边的这个箭呢，就写到跟这个口的高度一样就可以了，不需要弄得太高，因为它本身没有这边的高度，它就稍微降低一点，在这个口的上面的边缘，抽到跟它等高的位置就可以。啊，一二两横，那再来这个的位置呢？刚好就在第三横，一二三，第三横这个位置，啊，因为底下留点位置，这个位置是要留给这个来做的。好，一个扶额勾，然后往上一勾起来，好，这个大功告成。好，再来是这个之，这个之的写法就更加以行书画啊，就行书画就是它一笔一滴一画之间它是连带的啊，这样子连带过来，哦，这样子连起来，它这个线条看起来就比较活泼了，连接起来。哦，慢慢的下来，好，最后的收笔轻轻的收。好，再来是写这个精，精神的精，那么左边是一个米，右边是一个青，也是一样啊，左右各大概是各占一半，就在这个地方啊，左右在这里做一个结合，那么一样很标准的就是左边稍微高一点，右边稍微低一点点。我们先写这个米，这一竖这个点是比较直，但这个点由右侧往左边比较斜一点哈，这两个点呢，这个是比较直，这个是这样斜啊。再来是左边稍微长一点，
右边就到这里就好了，左边多发展一点，那这一竖是最高的啊，就比这两个点略高一点。好，那这个底部就不要太下了，因为底下留一点点，留一点点就是说等一下这个青它会稍微低一点点，所以这个格子你要留一点位置给右边的这个青来用。好，这个右边的这个青啊，大约第一条横线就这个点的相对应的高度，那第二条横线呢就大概就这一条横线对着这个米的这个部位对齐啊，那再来这一竖从这里下来，因此呢这边会稍微高一点点，这边就已经稍微降低一点点哈，降低一点。那第三横最长就插到这一横跟这一点之间。那为什么要插进去呢？因为插进去的话，你会让你这个左边跟右边它这个结合会更紧密一点点。当你不想插进去也可以，这看起来它这个结合的密度就稍微差了一点点。好，这样子下来，那再来这一竖就稍微粗一点长一点点了，所谓的长是到这边，那么这边的米到这边，所以说右边稍微降低一点点啊，一点挑上去。好，再来是写这个翼，那这个翼它最后底下那个我它有一个戈很长，所以这个写这个翼的时候呢，右边要稍微留一点点空间给它来伸展，那么写的时候就是我们上面这个翼这上半身是稍微偏左一点点。好，我看这两个点的位置，好，已经很明显在格子当中稍微偏左一点点，为了就是等一下有一个比较长的空间可以让这个我来伸展。好，一横它的长度大概就是这两个点的宽度啊，第二横跟它一样长啊，稍微短一点点或内缩一点点，夹在中间这一横通常都会稍微短一点，在这里一竖短短的一竖，再来好，就稍微再往这边再伸展一点点，这个左边它稍微一点点这样伸展出来啊，多一点点啊。那再来这个我这个是几乎是平躺的，就跟他们是采取平行，然后这个横中间稍微细一点点，那到这边稍微压一下啊，在这个一竖也不要太长，到这里就好了，所以不要太长是指到这里，那么下面留一点空间，因为等一下这一笔要拉得很长。好，从这边这割的这一笔中间要稍微细一点的拉长，好，挑起来，那这里一笔过来，那在这个位置上面摆放一个点。好，写的时候就稍微刻意的稍微往左边挪一点点。好，来再来写写这个或字，或也是一样，它有这个戈，那所以在写的时候呢，我们就刻意的稍微往左边挪一点点。那么这个翼它本身的外形是一个三角形啊，大概就是这个形状啊，这样一个粽子的形状。然后第一横我们稍微偏左一点点，短横不用太长。再来是这个口，它可以成写成这样子。这样子，那一个点塞在这里，然后这里一个挑上去，整个外侧左侧就是成一个三角形斜的，再来从最高的这个地方一个割，最长到这里，然后从这个地方一撇，刚好把这个空间给填满了，再来是在这个这一横的外侧一个点，
啊，整个字形就成一个粽子的形状，三角形的。好，就是说我们在写一个字的时候，对这个字我们要把它建筑成什么样的形状，它方的或扁的或左高右低啊，或者是三角形或者是梯形，在写的时候我们对这个字的形状已经有一个设计图在心中了，那么我们现在写的时候就是按图施工。啊，再来是一个名啊，姓名的名，那么上面先写一个姓，底下一个口，那么在写的时候，这个名上下结合的时候，上面这个细字它就会比较偏左方啊，因为它写的这样斜的嘛，它要偏左方，那么下面这个口就稍微占右边这个空间，那这个位置呢，它稍微写的扁了一点点，那写的稍微宽了一点点，好，这个。这个字的左侧它就是这样一个斜斜过来，那么这个右侧呢当然也是斜的啊，它也是大略是成一个梯形的形状，一个左上面比较窄下面比较宽，那这个口的位置呢就是要稍微比这个细的这个肩膀这个位置稍微多一点点向右侧过来，让它右侧也能形成一个斜坡。